Hello，大家好，我是 Boris。今天是星期天，早上10点钟。我每个星期天的早上呢，都会去这边的一个教堂，去参加他们的礼拜，然后呢，也帮他们做一个在线的直播吧，就是用一些摄影摄像的设备，然后连线做一个 live streaming。我现在在去到教会的路上。哈利法克斯这个城市，每个星期天，哪怕是在最繁忙的 downtown 啊，早上的时候基本上就没什么人。你们看一下，车也很少，人也很少。哈利法克斯的市中心 downtown 就是有很多这种小山坡一样的，就跟纽芬兰的 Saint John 是一样的。这条坡往上走一点点，前面那个地方就是我要去的教会了。前面那个地方有一个尖顶的教堂，看到没有？每个星期天的早上，我其实挺享受这个时刻的，因为路上也没什么人，然后车也很少，非常安静。沿着这些小路走一走，一些小街道、小的商铺。OK，这个就是我每个周日早上过来帮他们服务的一个教堂。现在我感觉来了加拿大3年，我几乎每个周日都会去教会。我总体的感觉，现在整个加拿大所有的教会里面，基本上是老年人居多，年轻人很少。可能是因为我去的教会的原因，还是怎么样，就是很少会看到年轻人。这个教会也是，我觉得平均年龄至少都是65岁以上。OK。爬上这个台阶就是教堂的大门，而且这个教堂是在哈利法克斯最市中心的地方，然后这个教堂已经有150年的历史了。OK，从大门进来就是这个样子，然后每个周日的话都有现场有人唱这个圣歌，大部分人大家都是志愿者，包括我。Morning. Morning, Davis. How are you? Very good. 我帮忙直播的这个位置是在这个教堂的2楼，因为这样的话是可以整个鸟瞰整个教堂的全貌的。然后这个地方也只有内部的人员能够上来，一般他们是不对外的。现在上面基本上堆满了杂物，因为参加教会的实地来参加教会的人，服务的人并不是那么多，所以基本上是空的。然后大家可以看到，从这里就可以，这就是我每个周日在这里帮忙直播的位置。
OK， 那这样呢就全部设置好了，然后这个是我的相机，这上面有一个转接器，然后转接器连接了一个小的手机，然后连接了一个 WiFi， 然后这个 WiFi 就会在那个前面主席台那个地方，还有我的一个小伙伴啊，他在这个教会帮忙做这些录音啊、录像啊、这种直播啊，他跟这个教会差不多服务了有10年以上了。我们两个就是一起配合，我这边把信号发射出去，他那边有一个平台是可以接收到这个信号，然后控制我这边的这个屏幕，然后我的主要的职责就是通过我的相机去抓到合适的景，然后进行直播。然后我们整个直播呢是在那个 YouTube 上面有一个这个教会叫 St. David， 它有一个专门的一个频道，然后在这个频道上面每个星期天的早上11点钟直播，整个worship 的时间是1个小时到12点钟结束。我从去年2023年11月份来到哈利法克斯，我就帮他们在做这个事情做到现在。这个一方面我本身也要来教会，二方面我觉得能够尽自己的一份力，能够帮他们做一些事情，因为毕竟这个教会有一些人呢，他们年纪都已经很大了，大概有70-80岁了，80-90岁，他们没有办法出门，所以但是他们又想每周要参加这个活动，所以我们就有这个在线直播，然后方便他们在家里也可以去参加。虽然参加人数不多啊，在线我看了一下，平均下来每一周在线的人数也就几10个人。然后 in person 的到教堂里面来的人也大概也就几10个人，但是大家所有人都还是很乐此不疲的去做这件事情。然后大家看到前面这些在排练的这些人呢，他们就是会唱这个圣歌的，每个星期天，然后他们全都是这样子。有些人是附近学校的大学生，有些是一些社会工作者，但是大家都是自愿的，包括弹钢琴的啊什么的。然后那个弹钢琴的女生在夏天的时候还有一些免费的课程比如说一些小朋友如果谁想学钢琴，他就可以免费教别人。然后现在不是马上圣诞节了嘛，然后圣诞节的时候他们也有一个圣诞节的一个唱这个赞歌的一个音乐会吧，大概是在12月头的样子，对，具体的日期我记得不是很清楚，因为我有收到邮件去年我有来参加过一次，然后今年我可能也会过来。OK， 那我基本上就是每个周日的早上我都是会这样度过，早上大概7-8点起床，然后吃完早餐喝咖啡，然后慢慢的车过来，找到停车，然后怎么样？怎么样呢？我每次来到教会，我听到这些音乐声响起的时候，我就在这个 moment， 我觉得我整个人是很平静、很舒服的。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来了1年多，我一直在这里。其实上个星期的时候，我们那个教会的 minister 跟我讲，他说啊，不好意思，弟兄姐妹们。然后刚好我那个时候需要提交那个打算提交申请，然后我就问他，我说你可不可以帮我写一个推荐信，然后他非常开心的帮我答应了，然后第二个星期他就给了我一份推荐信。我不知道这个推荐有没有用啊，但是至少
代表我在本地是有一个怎么讲，有一个跟本地的 community 有一个 connection。OK， 那待会儿的话，我就会把我的直播画面分享给大家看一下，希望你们能够enjoy。